我上面我又来了，春天来了，吃螺丝的时候到了啊！我今天买了三斤田螺，这个香辣田螺，螺丝配酒是越喝越有哈、啊。开干！我怕四斤不够吃，我买了三斤，放点盐吧。啊、哦，好咸！再加入清水。我这螺丝尾巴都剪过的哈，这样一吸一寸，使劲的搓。这个玩意儿我不懂。要反复的换几次水哈。阿公，点火。要点开干。凉水下的螺丝，放了料酒、盐巴，烧开水水。焯水的时候切点辅料，姜蒜、泡椒，全部切碎。再切点泡椒球球，再切点青红小米呢，增加辣度。再放点香叶摆给桂皮山呢。再切点洋葱、大葱、香菜，刚煮开就可以哈，把酒都把锁出来，盛出来没有？烧油，放点香菜、大葱、洋葱，加个葱油哈，炸干以后捞出来起热，再下到料头炒香，再放点花椒。干海椒、香辣酱、炒出红油，再下入田螺，翻炒均匀，翻炒均匀，锅边放入啤酒，再放入鸡精、白糖、盐巴、胡椒粉调味，然后大火烧个半分钟左右，半分钟以后勾点薄芡。再淋点明油，增加亮度。要得去锅，再撒上香葱一把，这样一份爽口下酒的香辣田螺送给大家。来哟，亲哦，要得很干。来，莫喊说。来，二货。我嘴巴我歇。吃个螺丝有点费酒啊。油管子是。嗯。嗯真的，嗯，后边尝一遍啊，真吃了，不行啊，不行，牙齿吃了，不行，牙齿累了，啊，嗯，还是一吸出来啊，阿公老了，腿。追踪有所下降了吧，吸不出来。哎呀，太香了啊。嗯。要我两弟弟。好吸点啊。哦，不太对。太多红油太香了，这个哎呦喂，太舒服了，哎呦太过瘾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儿，如果喜欢，我喜欢付老师，请关注我们，我大明，我们两人，拜了个拜。